欢迎来到1900重点直播，大家好，我是彭巨。今天一开始要持续带你来关心到就是金华城案件。过去的台北市长柯文哲，现在呢却被戴上手铐，坐上囚车，在今天晚上6点半抵达了台北看守所。非常重要的司法进度，就是在今天召开的台北地院二度召开羁押庭。最新的司法进度是呢，北院裁定柯文哲羁押禁见。北检抗告成功，柯文哲一早穿着白色衬衫应战羁押庭，不发一语，但面带微笑走进台北地院。而这回二度面对羁押庭，是因为高院认定他积极介入金华城案，决议发回根材。陈审法官为了保障柯文哲的防御权，以第一次羁押庭卷宗内容审理，但这回没办法自行离开法院。柯文哲在早上9点多来到台北地方法院，跟律师一起阅卷，大约半个小时完成。而就在下午2点钟，第二次的羁押庭也正式展开。第一次羁押庭，北院认为柯文哲不是北市都委会与会人员，无法直接知悉开会情形，自身也没有相关专业，检察官所提事证还有其他合理解释空间，犯罪嫌疑不重大，无保请回。但高院认为，依照彭振声、朱雅虎以及邵秀佩等人证词，朱雅虎与应小薇对话记录、柯文哲被扣的随身物品记载内容，在参酌朱雅虎受雇沈庆金的目的、沈庆金行贿应小薇犯罪嫌疑重大等等，因此认定柯文哲有积极介入金华城案的客观事实。二次羁押庭，法官认为柯文哲确实涉案情节重大，裁定羁押。彭振声可能有针对金华城容积率案的一些重点，针对一些关键的时间点，或者说公文是谁签署的，或者说以及到底是谁交办、谁放准，那其实都是检调所掌握的新证据。不过台北地院二号裁定柯文哲无保请回，就是认定他涉案证据不足。北检动作频频，似乎就是要力拼羁押柯文哲，但吕正业法官采用旧事证做法，引发讨论。但无论是依据哪些内容来审理，柯文哲依然进了看守所。TVBS 新闻综合报道。而在这一次第二度的羁押庭当中呢，在今天下午的2点钟一路开到了下午的4点半，整整2个半小时的时间，到底当中有什么的攻防？尤其在这一次的第二次羁押庭当中，大家更好奇的是，明明在9月2号的时候，当时是柯文哲无保请回，怎么才过3天当中画风一转，变成羁押禁见呢？而在今天哦，陈审法官到底是怎么看的？根据北院提出了最新3项声明。当中第一项是被告是不争执申请书所说的部分事实，等于说针对部分的事证他是承认的。另外第二个部分呢，就是被告目前所涉的最重的罪嫌是贪污治罪条例第6条的图利罪部分，最轻的本刑是5年以上的有期徒刑，很有可能接下来会有灭证或是串证行为，这是北院认为必须要羁押禁见的其中一个原因。最后是认为说这个案件影响社会相当的深远，为了公众利益的维护，无法用限制住居来替代，所以才会做出羁押禁见的这个决定。不过在今天下午的6点半，他已抵达了台北看守所。开步伐，双手上铐，被法警带上囚车。民众党主席柯文哲遭羁押禁见，一句话都没替自己辩解。来，隔壁，你是不是司法不公，政治迫害？全程只瞄镜头一眼就坐上囚车，法官裁定羁押禁见，理由提到柯文哲明知道超过560%的容积率已经违背法令，却还是拍板通过，让威金集团主席沈庆金不法获利200多亿元，涉嫌贪污图利，属于罪轻本刑5年以上有期徒刑，而且还有灭证及勾串共犯或证人之余。二次羁押庭为了公平起见，不采纳新事证，同样8月31号的事证，不同法官却是2种不一样结果。这场生死战，检方赢了，律师走出法院，脸色相当凝重。听见记者问话，开口似乎想说些什么，却又决定不说了。柯文哲会坐上专车前往看守所入住3人房，因此还会有2名室友，但因为赶不上北所晚餐时间，因此北所会在另外帮他准备简单的便当。而就怕会有民众在看守所外头声援，警方出动将近200名警力到场戒备。柯文哲原本无保请回二战羁押庭，未能全身而退。 TBS 新闻综合报道。
而且或许大家很好奇说，这两次的声押庭当中到底为什么呢？最后的结果不一样，但是非常重要的关键是他们采用的市政其实是一样的。在两次的声押庭当中，主要是这一次的陈审法官哦，叫做吕正业，他决定不采纳北检所提出来的新市政。除了公平的原则之外呢，他决定用第一次羁押庭的卷宗来进行审理。除了我们刚刚说的公平状况，还有就是外界推测说，很有可能就是因为过去这名法官哦没有按照规定来审理案件，被减刑一个月，所以才会采取这样子的做法。不过从这名法官过去的审理案件状况来看，在陈崇文的案件当中，他也采用了类似的做法。第二次的羁押庭正式展开，不过在准备程序的时候，其实呢，陈审法官就认为两造双方应该要平等。其实，在检方之前申请了限制阅卷，如果呢又参酌新的市政的话，等于是突袭柯文哲，对柯文哲来说不公平。柯文哲案北检提抗告成功，就是高院法官参酌新市政，认为柯文哲积极介入金华城案，吕正业避免柯文哲被突袭，保障权益，和抗告原因恐怕有冲突，但会这样做和他过去经历可能有关系。吕正业2007年从律师转任法官，曾因为审理八个案件，没依照刑事诉讼法用传票传唤被告，剥夺被害人到庭陈述意见的机会，片面向被告表达否定告诉人请求损害赔偿。2013年遭监察院弹劾，月俸被减20%，期间一年，恐怕就是这样让他更重视双方权益。那如果他们没有清楚知道这些新的资料到底是什么的话，或是太多没有时间让他继续这个去处理的情况下，这件案子最好的部分就是大家比较公平。但参酌旧资料对于最后的结果会不会有差异？今年其实才有同样的案例，也是由吕正业审理。议座今天有信心吗？国民党议员陈崇文台志光案涉嫌收贿近千万，遭到声押。北院法官考量被告权益保障以及维护公共利益，并审酌比例原则衡量没有羁押的必要，裁定200万交保。检方抗告成功，吕正业陈审二次羁押庭，同样以第一次羁押庭市政审理，认为陈崇文为了避免受到重刑惩罚，虽然暂时坦承部分事实，还是可能在未来避重就轻翻供，甚至勾串共犯或证人，为了保全证据，而且是贪污案，确实无法用拒保、责付、限制住居来替代。改裁定羁押禁见，因为法官每件案子都是独立审判，那就算这一件案子以前有曾经有别的法官审理过，那可能做出不同的结论的情况下，都不会说是自打脸的情况，因为每个法官都有自己独立的见解跟独立审判的空间。原本无保请回的柯文哲再战羁押庭，碰上不同法官，裁量依据也成为话题。 TVBS 新闻综合报道。好，我们继续带来关心到最新消息，就是北院现在外头的最新状况。尤其我们知道，在今天下午2点的时候呢，北院二度召开了羁押庭，而在4点半整个羁押庭结束之后，在5点10分正式的北院对外裁定，这个柯文哲是羁押禁见。而民众党的党主席柯文哲现在呢，人已经在台北看守所，但是在北院外头哦，还有不少的小草前来声援。到底人多不多，而且现场的状况如何，请现场的记者李宗泽来告诉我们。好，我们持续为您守候在台北地院外头的最新情形。透过现场画面，其实可以看到现场的小草其实没有聚集，而且透过画面可以看到，其实现在警方的警力也慢慢撤了。今天原本呢，台北市警方是在台北地院外面是架起了巨马，以及把这边爱国东路这边的路其实是封掉的。不过刚刚在稍早柯文哲遭到羁押禁见之后，他们撤下了巨马，而且警力呢也是慢慢的撤退。就是因为呢，柯文哲遭收押禁见之后，原本外界预期小草可能会有暴动的倾向，但是呢，其实现在小草从下午就已经零星，而在柯文哲收押禁见之后呢，小草也慢慢的退去，而且离开了现场。所以呢，台北市警方呢就把这边的巨马给撤掉。不过刚刚其实警方呢，其实在早上的时候其实是派了400人左右的警力到现场戒备，但是呢，在柯文哲收押之后，其实就已经没有小草聚集，所以他们也慢慢的撤下。而民众党这边呢，他们根据我们了解，他们现在是在党中央来举行记者会，来回应柯文哲被收押这件事情。那么是不是呢，会再来号召小草来到北院这边，在司法大厦这边附近来抗议？我们再带你去。
好，刚看到北院外头其实并没有太多柯文哲的支持群众，也就是我们一般说的小草来到现场，目前人数还是非常零星的。但是我们时间要再往前推一点点，从今天白天开始看，针对这一次的第二次羁押庭、声押庭，其实民众党的确也有沙盘推演，甚至一度传出说民众党的党主席柯文哲他打算营造一种政治劣势的形象，意思就是说，如果在今天哦，北院是裁定交保的话，他将会拒保，而且营造自己是一个政治劣势，甚至呢要复制的是苏智芬模式，展现对抗的决心。不过现在最新的进度是，他被裁定这个羁押禁见，但是在党内呢，我们说的是民众党党内也有不同的看法，他们一直认为说，其实柯文哲本身就是民众党，应该说民众党是柯文哲的一人政党，受了主帅群龙无首的状况，民众党还能凝聚这些小草的力量吗？恐怕还需要时间观察。高举被上铐的双手，2008年时任云林县长苏智芬遭检调以贪污罪拘提，讯后云林地院裁定苏智芬600万交保，但他当庭拒保，走出法庭，数度高举双手抗议司法不公。当时苏智芬遭羁押后，还在看守所中绝食11天，掀起政治波澜，大批支持者日夜守候在法院外。事后苏智芬获判无罪确定，也让他在云林地方累积雄厚政治能量，隔年连任县长更大胜对手10万票。传出柯文哲也打算如法炮制，打出悲情牌。柯文哲主席在面对可能的状况的时候，他的心智、他的态度、他的立场从来没有动摇过。31号，柯文哲被移送北检复讯，拒绝夜间侦讯，上铐逮捕。当时就传出，一旦遭裁定交保，柯文哲打算拒保，展现对抗到底决心，借此行塑劣势形象，拉高声量，以悲愤情绪维系党内士气。但却传出党内有杂音，我不知道他们现在民众党内有没有统一的一个想法跟策略。而且这也要尊重柯文哲当事人啊，不是说党内说了算。主席心里很清楚，对他的追杀不会停手，所以这是一场长期的抗战。毕竟柯文哲无可取代，眼下民众党仍需主席来稳住阵脚，因此柯文哲下一步怎么走，也将左右民众党未来。 TVB 的新闻综合报道。的确有小草能不能再凝聚起来，当然就跟这个案件有非常大关系。但是在今天下午这个召开羁押庭的同时，到场力挺的小草似乎也非常零星。戴着口罩，提着买菜包，柯文哲妻子陈佩琪似乎准备出门买菜去。对先生羁押庭有信心吗？挥手致意，搭车离去，直到下午2点多才回家。此刻柯文哲正在北院开羁押庭，陈佩琪内心想必非常焦虑。李姐没有去北检。陈佩琪这点头是在说会现身吗？同一时间，小草们正在北院外替阿北集气，但也有柯黑比到站到场较劲，就怕演变双方冲突，警方赶紧上前驱离，毕竟早上才上演这个场景。声援柯主席政治评论员毛嘉庆到北院门口举牌抗议，被大批警力当场架走。北院里面难道有民进党的执党部吗？我们要去地状告发北检，拒马伺候。对司法不满，质疑侦办过程，对外放消息，借机凸显柯文哲被政治追杀，司法不公。尤其在柯文哲怒轰北检极尽凌虐压迫之后，最新网络数据显示，留言高达21%痛骂北检，15%嘲讽青鸟崩溃，批北院搞乌龙也有14%。也有人认为北检丢脸和恶心。看来柯文哲的政治生命，只要没脱离险境，小草的心情没有一刻平静。TVBS 新闻苏凯成、刘玉俊、李宗泽 SNG 小组台北采访报道。好，接下来政治一点名，内幕全透明。今天来到现场的就是樊启明、樊富理了。富理你好。志宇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好，请到富理来，当然我们要讨论的当然就是柯文哲这一次的金华城案件。我们先来讨论这一次的羁押禁见的最新进度。我其实蛮好奇这个结果，富理你自己怎么看？出乎意料吗？
对我自己的判断、因为这个是更裁的一个状况、然后再加上第一次的裁定是无保请回、所以可能在程度上会有一些当然可能会有一些进展 maybe 我们的自己的判断是可能用交保的一个形式、那民众党自己内部也是认为他们可能用交保、只是没想到最后是一个比较出乎大家意料之外。我记得大概今天傍晚五点半左右的时候，当我们社会组的长官喊出收押，而且收押禁见、我们整个采访中心是一阵惊讶。我觉得大家都用惊讶 来 做自己的一个心情上的一些表述，就表示对这件事情，对于法官的这个更裁的这样的一个结果，其实是出乎大家的意料之外。甚至民众党自己本身他们中央也是意料之外，因为他们其实一开始的一些评估认为有可能是用交保的这样的一个形式，所以他们今天早上的这个中央紧急应变小组的记者会对外的说法，大家关切的也都是是不是有可能交保，因为之前柯文哲透过幕僚曾经表示他要营造一个政治受难者的一个形象，就算法官用交保这样的一个裁定，他也拒绝交保、他要进去看守所，然后营造自己的一些政治上的一些能量。可是大家就很好奇是不是这样子的一些发展。那党中央当然没有一个很明确的答案，可是私底下了解他们也是认为是用交保，只是没想到最后还是用收押禁见，应该算是一个比较法官比较用一个严厉的一个态度去对这个新任法官对柯文哲的一个方式。不过我还是要强调，就算是收押禁见也不代表柯文哲是有罪的、因为这个接下来还是有一些法律上的一些攻防，所以对于民众党他们等一下应该也会发表一些声明，他们还是要对所谓的小草，就是民众党的支持者有一些呼吁，是希望大家不要就因此就丧失对于民众党或是柯文哲的一些支持，然后相信柯文哲的清白。那现在当然现阶段民众党中央的紧急应变小组还在持续的开会当中，等一下我听说了、等一下柯文哲其实是有预录一个影片预录一个影片，他是用 AB 版本，所谓的 AB 版本就是结论可能是收押或是结论可能是交保、然后他都会针对这样的一个结果先录影片然后对外说明，等一下应该大概本来是说7:10的时候也就会公布、可能现在这段时间应该就会公布，我要等一下有掌握到相关的讯息，可能导播或是相关的一些影片就可能会插进来我们再静观其变了。对，但的确我们刚刚说也许可能柯文哲有预录所谓的 AB 版的影片，当然适应了不同的情节来跟大家跟他的支持者来说话，但其实的确相信大家也非常惊讶的是，在这一次的整个不论是最后的羁押禁见的结果，不止我们的新闻部同仁非常惊讶之外，其实连民众党内部也是非常惊讶的。那我好奇说，虽然说我们昨天在播新闻的时候，黄国昌说：“我们没有在沙盘推演的啦。”但是怎么可能呢？一定有沙盘推演。但我就很好奇说，民众党的下一步到底是什么呢？好，我先讲一下，因为其实今天下午整个采访中心是很关切在这个更裁庭上整个最新的发展。可是民众党倒是显得老神在在，所以因为在今天党中央只剩下秘书长的周瑜修在留守，那其他的所谓中央紧急应变小组的成员包括黄国昌他都去上广播的节目，所以在第一时间大概1730的时候结果出来，黄国昌正在上节目还紧急就离开了那个节目，听说他脸色大变他就一直在看简讯然后那时候其实那个节目正要刚开始，我猜应该是广告时段，然后他就在没有准备的情况之下就被召回去开会所以这个其实可以看得出来他们这是出乎他们意料之外然后所以造成一个收押这样的一个结果了那目前他们也发表了一个声明在确定柯文哲收押之后，他们也发表一个声明，他们几个重点大概如果我记得的话跟大家报告一下，包括他们认为是说整个侦查的过程不断的泄密他认为泄密给媒体或是北检有违反侦查不公开这样的一个状况，他认为整个过程对于柯文哲是相当不公平的，这是民众党的声明。还有就是他认为这一次的所谓的收押禁见跟之前的无保请回其实是同一个事证，因为换不同的法官却出现180度完全不同的一个结果，他们要求北检或是北院或是相关的司法单位必须要对外做一个说明，为什么同一个事证可以出现两种不同的一个解答，两种不同的答案，他们是相当不能接受这样的一个状况。第三点他们也认为就是
到目前为止都没有查到柯文哲有的相关的一些金流，就没有所谓的对价关系，只用揣测的方式然后就定罪，他们也相当不以为然，他们对于 这一次的整个司法上的一些收押禁见的这个结果提出了这样的一个声明。不过他们有强调，因为他们认为柯文哲这个过程是一个他们认为 会拖很久、嗯、是一个民主他们长期抗战，他们认为是一个 为了民主长期抗战，所以我觉得他们有做到一点，就是并没有刺激就是要小草去走上街头、嗯、是说大家能够冷静，然后可以去做自己该做的事情，正常的时间做正常的事情、嗯、不要去造成一个营造一个对立的这样一个气氛，他们是对小草提出这样的呼吁。我猜等一下柯文哲的一些致辞一些谈话所谓的预录的版本应该是相关的一些内容。没有错，刚刚这个傅里也告诉我们说的确在柯文哲的部分有预录一些影片，我们先来看到这则影片。让大家担心，大家好，我知道大家都非常关心我的状况，不好意思让大家担心了，其实你们照顾好自己就是对我最好的帮忙，请大家认真过每一天，快乐过每一天，心存善念，尽力而为，让我们继续努力。好，我们刚看到的就是柯文哲他的预录影片，要对他的支持者、民众党的支持者、小草等等来说话。不过刚刚听了这段话，我不知道启明哥有什么样的感受。我自己听了，我也觉得有讲跟没有讲好像是一样的、欸。我觉得有啦，应该就是希望，因为对于民众党的支持者，应该是不太能够接受这样的一个结果。嗯、虽然还没有最终的一个判决的一个决定，嗯、那他是收押了。那对于他们最支持的柯文哲，遭受到他们认为不公平的待遇，他们心里面一定是有很多的埋怨跟不满、嗯、那柯文哲在这个时候做这个动作，就是希望大家能够恢复正常，因为就像柯文哲所说的，这是一个长久的一个抗争，他不需要把这个、所谓一时的激情在这一两天发挥，因为 这一两天把它激发出来，因为接下来 会因为司法战会要拖非常非常的久、嗯、那就是让大家能够情绪能够先安抚，让大家能够理性，让所有的东西能够回到证据来说话，而不是 政治上的激情、嗯、那柯文哲是做出先 做出这样的一个决定，我觉得这也蛮符合一个比较成熟的一个民主上的一些常态、嗯、那我其实也蛮好奇，刚刚其实傅里也告诉我们说在民众党的部分从他的声明来看，那么还是从这个字眼来研判的话，他们相信柯主席柯文哲的清白，而且从北院的这个最新声明你也可以看到说，的确他没有一些明确事证，他们只是认为说他跟这个图利有高度的相关，所以等于说完全没有一个一刀毙命的概念、嗯、所以等于说柯文哲的清白恐怕还有比较多的模糊空间，我们可以这样讲。但我就想要好奇的想问一下傅里了，你怎么看接下来民众党要针对柯文哲进行什么样的做法吗？有可能这样拿退党吗？对，现在大家关心的就是党纪的问题，因为他毕竟现在是被收押，被收押就表示法官认为这件事情的确有要查的必要、嗯、那在有一些新政上是的确是已经存在，可是按照民众党他自己的党章或党规的一些相关的一个规定，要一审有罪然后再视情况再做相关的处理、嗯、不代表一审有罪就要除名、嗯哦、那到底要不要停权，那倒是一个程度的一个可能的考虑，可是到目前为止包括了民众党的中评会跟民众党的这些所谓的民意代表都强调、嗯、柯文哲现在是在请假阶段，没有停权的一些考量，也没有代理党主席的考量，他们目前唯一做的一件事情就是恢复正常，然后力挺柯文哲，相信柯文哲的清白，所以到目前为止他们也不希望增加一些变动所以没有所谓考量党纪的这个处置的问题。不过这就衍生了一个问题，因为包括了国民党跟民进党是不是就会去质疑说柯文哲是不是双标、嗯哦、因为民众党曾经也出现过，譬如说在桃园有一个议员的参选人、哦、他叫马志芬、马志外还是 马志芬，不好意思我记不清楚正确的名字，他因为被指控涉嫌收受中共的一些金钱，然后在被收押的当天就开除了、嗯哦、所以那个处置是非常的快的，可是同样的柯文哲遇到了也是遭到收押的一个状况，却、是
党中央包括所有党公职是全力力挺，对他也没有党纪上的一些处分，所以我相信包括民进党应该会对他有一些双标上的一些质疑，因为包括郑文灿他也没有经过一审的一些相关处理，然后只是收押，那有起诉了，那当现在就已经停权三年，相较之下的确民众党跟民进党的确有可能出现被质疑双标的情形。那启明哥，我又想好奇想要问一下民众党接下来的作为，因为当然现在柯文哲是一个请假状态嘛，但是现在已经被收押禁见了，当中非常重要关键的是到底民众党谁来做主呢？要一切如常非常重要的，有没有可能来补上这个位置会是黄国昌吗？暂时看起来他要维持一个民众党的稳定应该是不会用代理主席这样的一个形式，可是实质上目前就是分开了，因为柯文哲现在是所谓的请假阶段，而且他现在已经被收押了，那请假三个月其实已经收押的情况之下，他也没有办法对于党务或者是党的工作做实质上的一些操控，所以就让他休息，也不处理党务。那刚好立法院现在新的会期就要开始进行展开，一个新的舞台马上就要展开，就是立法院，那立法院主导者就是黄国昌，黄国昌当然就是在立法院他可以带领目前民众党八席的立委，然后针对他们认为优先改革的一些法案，要在立法院求表现，那这个当然他们也创造另外一个舞台去表现民众党应该有的战力，那所以就是可以暂时可以看得出来，所以外界才会说黄国昌是不是在暂时代理或是实习所谓的党主席，因为他其实是目前民众党实质目前现阶段实质的领导人，因为柯文哲已经在看守所里面。那其实我也很想要请教副理的状况是哦，我们知道新会期开始了，在立法院其实民众党就是非常关键的第三势力，那接下来过去我们说在立法院蓝白合作当然有非常多的迹象显示，接下来国民党会跟民众党进行切割吗？而且民进党又怎么看这样子的状况？目前在柯文哲收押禁见之后，国民党在第一时间也发表了声明，他们是强调勿忘勿重，然后希望司法能够用公正的方式来进行相关的一些审判。到目前为止党中央国民党中央还是强调国民党跟民众党要进行相关的合作，在立法院主要还是席次上的一些考量，因为国民党现在52席，自己的席次是52席，民进党是51席，他只多了一席。对，那如果你要实质操控立法院的一些议事的运作，包括法案的一些推动，再加上8席的民众党才有那个实力。对，那你国民党只有52席，跟民进党51席只有差1席，所以这个8席的民众党就变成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个关键。黄国昌已经表态，民众党在改革法案上面会跟国民党来进行相关的一些合作，所以这个也可以让所谓立法院在野联盟蓝白联盟这样子的这样子一个所谓追求改革的这样的一个企图心暂时是继续会往这个方向去走。那民进党当然是希望从政治分析来说，他当然是希望裂解这个所谓的国民党跟民众党的之间的这些合作的这样的一个可能性，所以柯文哲的这个案子可能会成为民进党在立法院主打的一个重点，反正目的就是要裂解国民党跟民众党之间的合作。对，裂解国民党跟民众党之间的合作。但其实我们刚刚在播新闻的时候也看到，我们常看到柯文哲本身跟民众党的形象是完全密合在一起的，甚至有人说民众党就是柯文哲一人政党，但是现在这一人已经在台北看守所了，未来你怎么看？我很好奇，就是启明哥看过这么多的政治嚣张，你怎么看未来民众党的任何的演进呢？好，在8月29号那场柯文哲主持的一场记者会，就是大查账那场记者会，如果大家对于政治新闻有在掌握，有在 follow 的情况下，应该记住柯文哲就讲过一句话，他说柯文哲说民众党是因为一人而形成的一个政党，可是不会因为一人而毁掉这个政党，大概意思是这样。所以就是说一人政党这件事情的确是民众党他一开始成立的时候就是造成就是这样子的印象给人家的形成。那现在就有党内当然有一些声音就出来是说，我们不能让这个一人政党如果因为柯文哲一个人出现了一些状况，或是有一些政敌对柯文哲一个人的围剿，然后造成民众党的毁灭，他们要避免这样的状况，就有所谓的副主席的机制，要考虑是不是有所谓的接班人，有副主席，让这个
权力能够扩散，就是所谓的集体领导制，是不是能够进到民众党的这样的一个领导的一个机制里面？的确是有这样的一个考虑哈。那这个也成为一个党内的一个讨论的一个声音。不过啦，到目前为止，我就现实面考量，民众党跟柯文哲还是挂在一起，柯文哲还是代表民众党，民众党还是代表柯文哲。对，的确是一个非常现实当中的考量，当然是柯文哲某种程度上，而且是几乎上跟这个民众党柯文哲画上等号。但我也很想要再请教启明哥的，就是说，我们讲说小草的确是柯文哲背后非常重要的一股力量，当然这个力量也反映在这个民众党这个政党上面哦。我们刚刚也提到说，目前看起来民众党也打算要走一个长期抗战，而且主要是在自由民主上的长期抗战。但是刚刚从影片上来看，柯文哲是叫他说，冷静，不要太过冲动。就您来看，他后续不论是，当然不太会是柯文哲自己，而是整个民众党怎么后续去利用这个小草的力量，让它变成一个长期抗战背后非常重要的力量呢？小草力量其实包括了民众党跟民进党都在抢了，因为在这次总统大选里面，所谓之前被认为比较支持民进党的力量，就是年轻人这些选票，其实是倒向柯文哲这一边。那这也让赖清德跟民进党一直很担心这一块，所以在赖清德执政之后，对于所谓年轻人的这个票赢回来，其实是花了非常非常多的心力，包括大家想的这个青鸟运动，其实都是想要把这些所谓年轻人的选票给要回来。那大家也可以看到，这一次民进党或是民进党的民意代表所谓有系统的爆料，其实也是针对柯文哲或是民众党他们在用小草的钱这一块提出了多方的一些质疑跟批评，而且是非常有系统的在做相关的爆料跟在网络上带风向。其实目的很明显，当然就是希望把这些年轻人的选票能够要回来。对，那这些要回来，当然这就是民众党跟民进党之间的一个相关的一些攻防了。那目前看起来，柯文哲的这个清廉的这个形象，在目前司法阶段的确是受到一些部分的一些挑战。那所以民众党这一块在年轻人的票的一些巩固，或是所谓的清廉形象，包括了金华城案，包括政治献金案，他们可能真的要做出相关的一些厘清，因为在司法上已经有一些初步的一些认定。那这些票有没有可能会被民进党抢回去？那就是我们就未来再继续观察。就我们也请这个樊启明、樊富理跟我们一起观察今天的政治一点名。谢谢樊富理，谢谢，谢谢自己，谢谢各位大众。好，再来我们要来看到，就是柯文哲二战羁押庭，他的律师团队也再度升级，而这一次有新成员，就是有检察官经历的萧义宏。律师团抵达北院门口，走在最后面，顶着光头、相当显眼的律师，就是柯文哲新战力，曾经担任法官、检察官的萧义宏，这次阵容坚强，还有头发有些苍白、拖着行李箱郑生元，以及两手提着行李的陆正义。民众党主席柯文哲力拼免收押，再增加律师，而这次的阵容呢，会是助攻还是苦战，外界相当的关注。而另一方面，北检的部分呢，获得再次的机会，这次由检察官江真玉带头领军。柯文哲 A 级律师团郑生元司法官40期，曾担任台南、台北黑金专组检察官，以及前特侦组检察官。根据了解，可能是由立委黄国昌牵线，加上常处在会计金流相关的案件，因此成为柯文哲委任律师。而新加入战队的萧义宏，电机系毕业，学历丰富，还有担任嘉义地方法院法官以及台北地检署检察官经验，在法界超过10年资历。最广为人知的就是他在脸书创立的一起读判决。萧律师他有当过法官，所以也许在法官的这一部分的话，那他也可以去补足说，如果我今天当法官，我的心态会如何，我会看什么样子的点。而北检面对第二次羁押庭，有不能输的压力，由北检天下第一组中组新任检察官江真玉领军。司法期42期的他战绩辉煌，曾办过前检察总长黄世明泄密案、赵丰金控案，以及台铁埔优马翻覆事件，带领检诉黑金专股检察官林俊彦，办过阿格斯交易吸金19亿案。
以及司法官训练所50期的郭建玉协助侦办过重大贿赂案。大家知道的这个普悠玛的案子，应该也是由江检察官在宜兰这边所办理的啦。那这两个案子都蛮有名的。那据我所知，后来的被告也都是被判决有罪。第二回羁押庭，双方找来有司法重大案件相关背景应战，北检带着有力证据再次出击。TVBS 新闻告资者王如香、李杰 SNG 小组采访报道。而现在柯文哲被收押禁见，不少的外国媒体也都用快讯来报道这一则新闻。当中我们要带你来看到不少外国媒体的标题，包括是日本东洋经济标题写着就是台湾第三势力领袖的逮捕剧。另外呢，在日本现代经济周刊就说了，就是被吹捧台湾新英雄的政治家出现的不幸结局。另外呢，在产经新闻也说了，民众党的全党挺柯文哲，而现在也面临到了全党危机。当我们再来看到接下来柯文哲的律师团队下一步是什么呢？其实在今天呢，开完这个声押庭，他们的律师走出来的时候脸色是非常凝重，甚至还说尽力了。接下来他的律师会不会提出抗告呢？就是一个非常关键的这个法律动作。被问到他会不会提抗告，这个他的律师是点头回应，但是不发一语哦。其实按照规定，其实柯文哲的律师团队在10天之内都可以提出抗告。若高等法院发回跟裁的话，柯文哲就会再度召开羁押庭。家庭从5号下午2点开始，检方跟律师展开攻防战。但不管北院的裁定结果如何，一定都有其中一方不满意来提起抗告。这回柯文哲二度进到台北地院开羁押庭，最后法官裁定收押禁见，换成律师将提起抗告，要帮柯文哲恢复自由。而案件最后也将送到高等法院，等待高院法官裁定。不服的那一方都还是可以再抗告到高等法院去。那如果高等法院他驳回了这个抗告申请的话，那么案件就会确定下来。那假如高等法院他把案件再发回给地方法院的话，地方法院还会重新做裁定。那这个裁定不管是哪一方，这不服的一方都还是可以再做抗告的。也就是说，抗告书依旧会送到高等法院，而审判的法官会和上次不同。柯文哲遭到收押禁见，律师会提起抗告替柯文哲力拼自由。若高院法官发回重裁，羁押庭就将再度重开，但如果驳回，柯文哲确定短时间内无法走出看守所。无论如何，抗告书都会再次送到高等法院，这轮回恐怕不止一次。因为在前桃园市长郑文灿涉贪案时，早就有先例。怎么证明自己的清白？郑文灿步出桃园地院的这一刻，整个人瘦了一大圈，因为他在看守所待了1个多月。回顾这场攻防战，郑文灿在7月5号遭到检方声押，当时桃园地院裁定500万交保，检察官当庭抗告，高院法官发回重裁。尽管羁押庭重开，只有提高保释金，检察官同样提抗告，高院法官再度发回，直到11号第三次羁押庭，桃园地院裁定收押禁见，郑文灿的律师提抗告遭到高等法院驳回，强调不能再抗告了，才终于结束。郑文灿3度进法院开羁押庭，却没办法再走出来。这回柯文哲的金华城弊案，检察官持续搜集关键证人的证词，最后台北地院裁定结果出炉，柯文哲收押，检方获胜，律师将再提抗告。这抗告轮回，短时间内还无法结束。TVB 王俊佩宇台北采访报道。接下来呢，我们要继续连线人在北检的律师于伟德，于律师，于律师你好。是主播好。好，律师，我其实蛮好奇，刚刚我们在新闻当中可以看到，其实在10天之内，柯文哲的律师团队都有办法、有机会可以提出抗告。就你来看，他会提出吗？而且接下来的法律攻防又是如何呢？是，这个部分呢，当辩护人收到今天法院的裁定后呢，依法规定在10日内可以提出抗告。那当然呢，是否提出抗告就看柯文哲的下一步的政治动向。那此外呢，当提出抗告之后呢，其实整个卷宗就会将地院再送到高院，然后呢，高院又会由另外3位陈审法官来进行审理，来决定说到底是要发回跟裁呢，还是就直接驳回。那再来呢，我补充一下呢，这一次呢，北院的新的陈审法官他的在羁押的裁定书上面有特别提到说呢，其实呢，是否羁押的第一个原因就是因为呢，认为呢本案被告是有重大的犯罪嫌疑，然后再来呢，就羁押原因部分呢，法官认为呢，柯文哲这边确实是有所谓的串供之余，然后最后的羁押必要性就是因为如果不将柯文哲羁押起来的话，的确会有可能有与其他证人进行串供的问题，因此最后裁定羁押禁见。
那至于呢，柯文哲的辩护人是否十日内提出抗告，就看柯文哲的辩护人在之后呢，去看守所与柯文哲进行律见之后呢，再进一步做讨论呢。郝律师，其实我也蛮好奇的，其实在这两次的这个羁押庭当中哦，出现了截然不同的结果。上一次呢是无保请回，这一次是羁押禁见。但是呢，从之前流露出来的消息指出哦，这一次的陈审法官完全是不采用新事证，跟上一次的羁押庭北检提供的资料其实是一样的。但是明明是同样的资料，却有翻天覆地的结果，还有不一样。就您来看，这是怎么分析？还有各界在揣测说，这会不会是法官的行政呢？好的，因为其实呢，最主要原因就是因为呢，在这个高院发回裁定的内容里面，他就有提到一部分，他有提到说呢，之前的原本的裁定，也就是无保请回的当时的法官的裁定里面呢，可能没有纵览全部的犯罪卷宗资料，因此呢，法院才会发回裁定。再来呢，高院在发回裁定时呢，他认为呢，他有提到一点，就是柯文哲确实有积极介入金华城等客观情状。再来呢，裁定里面又有提到说，柯文哲不可能全然不知情，因此才发回裁定。那既然高院呢，法官已经在就这两点的情况下做指示的情况呢，因此地院呢，新的陈审法官当然会在针对这两件事情进行主要的琢磨，也就是今天的主要的攻防的点可能会在这个地方。再加上今天北院的裁定书里面，他有特别提到说，柯文哲其实有承认部分的犯罪事实，是因此呢，再加上法官认为呢，有些东西必须有待厘清，甚至呢，可能还会有传讯后面的证人的问题，因此将柯文哲收押禁见。那当然呢，是否会收押，其实每个法官的心证都占有非常重大的角色。好，律师，我们也很好奇说，在这个今天晚间6:30的时候，柯文哲已经来到了台北看守所，接下来他在台北看守所要面临到的状况是什么呢？律师，是我先跟大家讲一下一般的状况。以我们之前的经验呢，如果假设是收押禁见的人犯呢，到了看守所后，看守所呢为了要区别羁押禁见的人犯跟一般人犯的不同，会在羁押禁见的人犯上呢，要求他们穿上一件橘色的背心。换言之呢，任何人只要看到穿橘色背心的人犯呢，都知道是禁见的人犯，而一般的人犯呢，不可以靠近他，更不可以跟他交头接耳，也就是避免其他人会外界的人会透过人犯将相关的讯息交到里面的羁押禁见的人犯手上。因此呢，任何人在里面的只要看到穿橘色背心的，都不可以靠近，也不可以跟他交头接耳，只有狱警可以。然后再来呢，里面呢会可能会有所谓的独居房，或者是2到3的房间。那我相信呢，就算柯文哲最后被安排到2到3的房间的话，也都是羁押禁见的同样的人犯在内。为什么呢？因为如果假设这个房间内的大家的人犯，每个人犯都是羁押禁见的，换言之，每一个人犯呢，他能够接触的都是自己的律师，没有任何其他人，所以呢，避免消息会泄露出去，也避免有串供之余的问题。好，我们非常谢谢于伟德律师在今天接受我们的视讯连线，替我们分析这些目前柯文哲案件的最新发展。谢谢律师，谢谢主播，谢谢。TVBS 新闻直播回到 YouTube 频道了，提醒您每周一到周五的晚间7:00-9:00，由新化主播为各位新闻化重点，记得一定要来参加直播。